直接拆掉。Undo all the screws here. 哎，不是这个，对，然后再把这个拆掉，这还一条螺丝。再拆一条螺丝。它下面都有螺母的啊。一边拿着，要不就掉到机器里边。现在再拆这个。这是咋拆的？看不着。哦，好，知道。红的也拆是吗？对。拆这个。拆下来。就明白这么个意思就行了。这横梁不就下来了？